6种隔夜菜不要吃，你知道吗？有些隔夜菜看似乖乖待在冷藏里，其实早已变成细菌养成班。画面点2下，让我们一起认识6种隔夜地雷菜，了解为什么它们隔夜后比没煮还危险。1. 海鲜类，富含蛋白质与胺类，放久会产生组织胺，容易引起过敏、恶心、心悸，加热也杀不掉毒。2. 鸡蛋类，特别是溏心蛋、茶叶蛋，易藏沙门氏菌，破壳或加热不均都可能中招。3. 绿叶蔬菜，如菠菜、芹菜，隔夜后硝酸盐会转为亚硝酸盐，长期摄取恐增癌症风险。4. 动物肝脏，富含铁与脂肪，隔夜后易氧化变质，产生过氧化物与毒素。5. 凉拌菜，为加热杀菌，容易滋生金黄色葡萄球菌与李斯特菌，隔夜后食用等于挑战肠胃。6. 汤类，放凉拌或整锅冰，中层仍温热，等于细菌 SPA 池。冰箱只能延缓变坏，不是封印细菌。凡是有异味、变色、发黏的菜，一律丢。记住3原则：不空腹、不贪多，看体质，才能真正吃出健康光彩。